一个科学假说被学界接受之前，都需要进行一系列严谨的验证过程。这些步骤我们称之为科学方法，是由一位英国科学家兼哲学家 Francis Bacon 爵士所提出。 Bacon 爵士认为，要证明某些事情是真实的，就必须要有证据。如果想知道更多关于科学探究的目的，大家可以重温我们上一集的内容《科学发现》。现在我们就来看一看科学方法的整个流程。当科学家完成了一项科学研究之后，就会发表论文，总结他们的发现以及研究成果。这些论文会刊登在类似于杂志或者报纸的科学期刊之中。通常每一份期刊只会侧重于一个特定的科学领域。 Natural 和 Science 是学术界当中最著名的两份科学期刊。所有的科学研究都是由提出假说开始，然后设计实验，验证假说。实验样本必须分为实验组以及对照组。实验组是用来验证假说的，所以要符合假说的条件，而对照组就无需要处理。所有样本的实验操作都要一致，确保研究不会出现偏见。而且实验需要多次重复进行，提高可靠性。当得出研究结果，下一步就是要发表论文。论文和科学期刊其实都有固定格式和规则的。科学家在撰写论文的时候，都必须要清楚以及遵守这些规范，方便其他科学家阅读和翻查，能够一目了然。一篇论文可以分成几个部分，标题，用简单的一句说话描述研究项目，又或者是总结研究结果。摘要，是论文的第二部分，但通常都会最后才写。它包括了研究目的、介绍实验方法、结果和结论。读者可以根据摘要的内容大概了解科学家的研究工作，判断这份论文是否适合个人阅读。引言，描述作者希望从研究之中学到的增益，亦都会提及科学假说以及是研究背景相关的参考资讯。其他科学家的同类研究亦都会写在引言里面，甚至亦都会扩充研究目的、引申潜在的好处等等。方法，是论文架构当中最详细的部分，目的是要让其他人都能够跟随做法，重复实验。所以每一个步骤和指引都要写得非常清晰。而最重要的一点，详细的实验能够允许其他科学家审视甚至批评，他们可能会提供更好的研究方法，又或者是更精准的实验。如果有科学家重复实验而且得到相似的结果，那就代表实验获得验证。将实验结果用表格又或者图表简单表示，不需要太多的文字描述。表格的顶部必须要列明单位，图表的中轴和横轴就要注明变量的类型，而下方就需要写上探讨的主题。讨论，针对实验结果进行分析，讨论研究结果有什么重要性。作者在引言部分所提出的所有问题亦都应该在这一部分回答，亦都应该将研究结果和其他期刊文献进行比较。前人对于过去的科学发现到底是同意定是不同意呢？同时亦都可以探讨实验结果所具有的意义，它可能会衍生出新的问题，为未来科研带来新的方向。参考列表是绝对不能够缺少的一部分，它包括了一份文献清单，列明了科学家在研究过程当中参考过的所有资料。科学家亦都会直接表扬前人的科学研究，为他的工作带来了正面的影响。通过参考列表，读者可以了解论文背后的意义。附录包含了数据以及补充资料，这一类资讯如果都写入了正文里面，整篇论文就会非常累赘，所以通常都会以附件的方式呈现。接下来我们就以这一篇论文作为例子。大家有没有发现文中有你我他这些代名词呢？答案应该是找不到的。在撰写论文的时候是不会出现我们为花朵授粉这一种句子，反而是主张以研究对象作为主谓词。这种写作方式也都成为了论文的主流风格，能够更加精简以及明确地表达内容。当一份论文正式发表之后，是会由匿名的科学家进行审查，执行同行评审的程序。他们会重复操作实验，以确保数据是可以被重复实验的。
有时候会出现了不同的见解。看完这段影片，你认为科学家发表研究论文的目的是什么呢？一方面可以和其他人分享他们的学术成果作出贡献，而另一方面是能够帮助改善他们的职业生涯，并且可能为未来的研究项目获得更多的资助。